媒体朋友们，大家早安，大家好。针对退休军公教人员年终慰问金最近所引发的社会的对立，国民党党团提案要求通盘检讨现行的退休军公教人员年终慰问金制度，这个是最负责任也最合情合理合法的一个做法。我们都知道军公教人员呢是我们社会的重要的支柱，我们需要有优质的军人为我们防御台湾，我们需要有优质的公务人员为我们具体落实国家的政策，我们更需要有优质的教职人员为我们孕育下一代。平稳的待遇和退休的照顾是我们对于吸引这些优质的公务人员最基础的一个要求。事实证明呢，台湾的经济繁荣以及台湾的民主发展，这些退休的人员都有卓著的贡献，因为他们过去的用心，因为他们的牺牲奉献，造就了台湾的繁荣，也为国际间成就了不少国际的精英以及我们经典的事物。现行的退休军公教人员年终的慰问金，事实上它有它发展的一个缘由。早期呢，政府是为了要舒缓国家的财政的压力，鼓励公务人员领取月退俸，用来安定这些退休的公务人员他的生活。对于这样的一个情形呢，事实上我们从这些退休公务人员他过去待遇不高，可是他选择牺牲奉献，而且他信赖政府也配合国家政策的这些的退休的军公教人员呢，如果我们今天单纯的就以国政财政的困难取消政府对他们长期的承诺，这个不但对于这些的军公教人员他原来的生活他的规划造成重大的冲击，事实上呢也违反法律上面的所谓的信赖保护原则，而跟法律的规范不符。对于这一点呢，事实上在野党的法律人呢也非常非常的清楚，本席相信这个也就是为什么在民进党主席苏贞昌当他在当行政院院长的时候，当他在检讨这个制度的时候呢，他还坚持要继续的实施这个行之已久，也就是行之四十余年的这个制度。更重要的是他不但继续实施这个制度，他更跟当时的考试院院长姚嘉文，同样的也是资深的律师跟资深的法律人，他还共同研究要怎么样子去调整，也把这个年终的慰问金呢他纳入他的这个月退俸里面去计算。从这样的一个事实呢，我们可以看出来，事实上面来讲，对于法律的问题呢，其实所有的不论是执政党在野党的法律人呢都知道非常非常的详尽。那么今天呢，虽然有部分的在野党的人主张这个呢年终的退休年终的慰问金呢是与法不合，但是这个议案呢恐怕是有误会的。但是无论如何，最重要的是我们今天正处在一条船上，台湾的这条小船呢今天正在国际乱流当中，我们在今天其实最需要的是携手合作，同心协力，我们最不需要的是仇恨，我们最不需要的是对立，我们更不需要的是彼此之间的互相的指责。在今天国际政经局势混乱的今天，在开流没有办法达成，财政没有办法改善的今天，事实上节流的确是有它的必要性。也因此中国国民党立院党团提案呢，应该要就现行的退休军公教人员的年终慰问金呢做全盘性的检讨，也同时希望能够考量国家财政以及退休人员他的基本权益，期望呢我们朝野都能够携手合作，共同努力，以最圆满的方式合力解决历史性的问题。谢谢。
现在进行大题讨论，那每位委员发言5分钟。首先请柯委员建明。